我愿意在这里郑重重申，中国和平利用太空的立场是不变的，而且我还要呼吁国际上有关国家尽早签订和平利用太空的有关公约。 Of safeguarding the country's security, independence, and sovereignty. 现在达赖喇嘛在国外组建临时政府，强调高度自治，西藏的高度自治，甚至要求中国的军队从西藏全部撤出，居住在 西藏的汉人和其他民族也要全部撤出，这就不难看出，他是真心的希望祖国的统一，还是破坏祖国的统一。